这一生我等得好长，从懵懂少年到孤独的王，这一世我爱得好伤，任你把剑扎进我胸膛。我的战马飞踏，为你平天下，你的琴弦拨动，伴我笑天涯。愿为你舍江山，为你卸铠甲，愿牵你的手，陪你到青丝变白发。倒戈了，外贼何暇，残暴无心，为夺白兰王朝之权，杀害耀天公主，罪不可赦，当诛。将士们，醒醒吧，看清何暇这个贼人，他就是杀害白兰公主的罪魁祸首，他窃取政权，此人罪该万死，杀了他，为白兰公主报仇。为公主报仇，为义人为公主报仇。楚北捷坐拥大军，且罗城中只有白平亭，那就是楚北捷的软肋。全力进攻且柔城，报！给我攻入城中！
婷婷，杨峰，外面怎么样了？他们打回来了吗？没时间解释了，你快带着孩子走。子君，你和杨峰一起走，现在就走。等到何侠大军进城，你们就走不了了。我不走。子君，文静姐，我求求你，我好不容易找到你，你要抛下我吗？你说过我们干什么都要在一起的，哪怕是死，我也要跟你在一起啊，白姐姐。我也不走。必须要走，你要把孩子带走。好，我带孩子们走。答应我，要好好活着。我跟孩子们在梅林等你。小路上，只有这样才能最大程度削弱白兰军人数上的优势。是。Hit!
禀王妃，白兰军人数太多，我们的人苦守巷道，寸土必争，有的身中数十箭还在坚守，但现在城中军士只余百十人，接下来我们该怎么办？王爷那边战况如何？王爷那边战况惨烈，听说陈谋将军已经战死了。让所有士兵都集结到福康、永乐两条主街道，如果这两条路丢了，白兰军便能打穿且柔，逃出我们的包围圈。跟将士们说，死守到底，五百、粮、进、烟，天下百姓都会生生世世感念他们的恩德。是。白姐姐，现在该怎么办？翠菊，现在情况紧急，我必须出去阻止何霞。白姐姐，你如何抵御得了何霞？如今他已经杀红了眼，而且且柔已快被白兰军所夺，你这一去就是去送死啊！你听，锦梁联军的号角已经在不远处，这一战不知道有多少士兵舍生取义，北捷、泽野还有番路，他们都还在战场上厮杀，我不能让所有人功亏一篑。翠菊，你答应我找个安全的地方躲起来，保全性命，等范路回来，然后跟他远离这乱世，过一生安宁祥和的好日子，答应我好吗？白姐姐，我不让你走。我的命也就是这样了，在我父亲教我兵书的那一刻起，就注定是这样。翠菊，你让我走了，让我去完成我的使命。能困住何霞，我们也算对得起家乡父老。他们真的找死，成全他们杀！杀！顶住！
少女，给我冲啊！我要活的。是。杀了妖女，不留活口。不许动她，我来。婷婷，你总是以情义诱我，每次皆能如愿。
少爷，你输了。我早已做好了葬身于此的准备，我想你也一样吧。天地不仁，以万物为刍狗。少爷，你这一路走错了。对又如何，错又如何，只是我万万没有想到，这且柔城却变成了你我的归处。还记得靖安王府惨遭灭门之日，你说为奴为妾，你都愿意随我而去，寻一好地方，你抚琴，我练剑。可如今回想这一路，竟觉得如噩梦一般不堪回首，梦中的花前月下，误我好苦。现在还来得及，你随我走，我去求北捷，他绝不会杀你的。我与他有杀父之仇，我怎么可能去求他？倒是你，我若真把你带走了，他会生不如死吧？我死了，他一样会是盛世明君，福泽四海。我白平亭此生能与他相知相爱，成就他的不世之功，我也死而无憾。呦呦呦呦，真是讽刺，到最后去牺牲的总是女人。我要是她，天下江山我全部都可以不要，一定要留下你。夫君，这白兰的江山我就交给你了，你没有了我，你会更加的自由。你的宏愿本宫希望都能实现。好了，到此为止吧。
别让何侠给跑啊！是。楚北杰，你赢了一切又如何？少年到孤独的王，这一世我爱的好伤啊，白兰已经容不下你了。你把剑插进我胸膛，作为王朝的公主，这毒我必须得下。你的琴弦拨动，可是作为一个妻子，我又怎么忍心让自己的丈夫喝下这杯毒酒呢？愿牵你的手，陪你到青丝变白发。那孤傲的背影，掩不住紧锁的泪，芳香的疑问止不住风干的泪，不羁的岁月诉不完思念如水，自问来世是路走不清。
绝对不能再分开了。你骗我，骗得好苦。还回娇艳楼吗？天下太平，娇艳楼再也没有存在的必要。可那毕竟是个容身之地。这天下之大，哪儿容不下我燕氏三娘啊？白姑娘留步吧，十三就此别过。十三娘，你若有意，我希望你可以留下来。我虽有意，但情意难全。楚北捷的情，没有我的容身之地。你要我留下来，看你们两个亲亲热热，你浓我浓吗？这未免也太残忍了吧。是我唐突了，但你真的不跟他打声招呼就走吗？这天下没有不散的筵席，惜相逢，伤离别，这才是江湖。我去我该去的地方，不需要跟任何人交代。我们后会有期。救！救！十三娘，后会有期。射城墙。
痴痴的念旧着，梦见了被遗忘的。一个连妻子都保护不了的男人，又有什么资格保卫自己的国家？我们还有长长的仪式，我活一天，就会以一命护佑你太平。我们在一起的此刻，就是天下太平。来世的仓促，就是相识今生故。款款烟雨，款款乱红千秋，只与你朝朝暮暮。未知又何妨？再看一眼，再看一遍，你怀中的梦，浪迹的风，是你给的承诺。眼睁睁地看着大晋王朝分崩离析，大晋子民身陷水深火热而无动于衷。我白娉婷从此以后都不会再提归隐山林之事，更不会离开。你赢，我陪你君临天下；你输，我会陪你东山再起。娉婷，我答应你，定会做一个勤政为民的好君王。我相信连年战事致天下生灵涂炭百废待兴，这个君王会当得很辛苦。若论儿女私情，娉婷情愿与夫君解甲归田，过渔樵耕读的小日子，但天不生其时，谁擒万古天？普天之下除了夫君，再无第二人有如此的气魄和威望，能让万民敬仰，天下臣服。藏着目光，待天下风起云涌是狂放。我此生一直孤芳，可天涯何处有你的发香？天微亮，遥远北方，是烽火烧尽城市灿烂光。沙场又爱上流淌在黄土之上，为战而战，为生而战，为你抵挡，对月仰望，对天呐喊，对你疯狂，盔甲肩膀黄粱悲壮，别忘记我模样，无我无名无操。
是我的心事，从此断茫茫归途，边缘想象最深处，我回首来时路，何来繁华的嚣张，烈日当空心灼伤，我永不相负，为战而战，为生而唱，为你抵挡，对月仰望，对天呐喊，对你疯狂，盔甲肩膀，黄粱悲壮，别忘记我模样。